Shalom, nama saya Aaron, saya dari C197. Dari The Living Bible Petrus ini yang saya pelajari adalah untuk punya hati yang rindu, untuk dekat intim dengan Tuhan. Seperti Petrus yang hatinya nih ingin dekat, ingin mengenal Tuhan Yesus lebih daripada orang-orang sekelilingnya. Akibatnya kita bisa ngelihat sendiri ketika dia tuh dipenuhi dengan Roh Kudus, kehidupannya tuh luar biasa. Tuhan memakainya dari seorang penjala ikan biasa menjadi penjala manusia. Terima kasih, God bless. Dalam The Living Bible seri Petrus ini, saya belajar untuk tetap dalam hadirat Tuhan meskipun telah melakukan kesalahan. Seperti Petrus yang tetap berada di antara para murid meskipun telah menyangkal Yesus. Petrus bisa saja merasa bersalah dan kembali ke masa lalu. Tetapi yang diberi Petrus adalah move forward dan melanjutkan visi yang diberikan Tuhan kepadanya. Shalom semua, nama saya Jati, saya dari CG Eropa dan CGC 197. Mau sharing sedikit mengenai apa yang saya dapatkan dari The Living Bible, mengenai ada apa dengan Petrus. Saya benar-benar belajar untuk memiliki iman yang gegabah dan mengetahui bahwa Tuhan telah mencurahkan Roh Kudus-Nya untuk memampukan kita menaklukkan segala rintangan yang berada di depan kita. Jadi janganlah takut, selalu berani, ketahuilah bahwa Tuhan beserta kita dan Tuhan yang akan memampukan kita. Shalom. Melalui Living Bible Petrus ini, saya semakin dikuatkan bahwa kita punya Tuhan yang luar biasa baiknya, mengasihi kita tiada batas. Petrus yang melakukan beberapa kesalahan, bahkan dia pernah menyangkal Tuhan Yesus, jadi bisa dipakai Tuhan secara luar biasa. Apalagi kita semua, kita juga bisa dipakai Tuhan secara luar biasa. Melalui Living Bible ini, kami semakin kagum akan Tuhan dan semakin mencintai firman-Nya. Pastikan jangan terlewatkan momentum ini, semangat untuk membaca dan merenungkan firman Tuhan setiap hari, karena firman-Mu pelita bagi kakiku dan terang bagi jalanku. God bless you. God bless you. Fong-fong suka bagian Petrus yang mana? Petrus jalan di atas air. Yeay, itu keren ya kan? Oh iya. Kak Koko, nyuka bagiannya Petrus menyembuhkan orang lumpuh. Bagus. Oke. Teman-teman, jangan lupa ya untuk semangat membaca kitab dengan semangat. Kita nantikan episode selanjutnya The Living Bible. We love you 5000. Shalom. Melalui tergerakan The Living Bible, kami berdua kembali diingatkan dan juga dikuatkan seperti Tuhan Yesus berkata dalam firman-Nya bahwa manusia tidak hanya hidup dari roti saja, tapi dari setiap firman Tuhan. Dan kita belajar saat ini dari seorang Petrus, seorang yang biasa, tetapi dipakai Tuhan untuk melakukan hal-hal yang luar biasa. Bukan karena kehebatan dan kekuatannya, tapi semua karena urapan Roh Kudus. Dan saya percaya, setiap kita kalau kita rindu untuk dekat dengan Tuhan, diam dalam hadirat-Nya, dengan membaca dan merenungkan firman setiap hari, kita pun akan diurapi lebih dan lebih lagi, ditambah-tambahkan urapan dalam setiap kehidupan setiap kita. So pastikan untuk setiap Anda mengikuti Living Bible, untuk setiap tokoh-tokoh yang akan dibaca juga ke depan ya. God bless you. God bless you. Bye. Petrus adalah seorang teladan yang luar biasa bagi kita semua sebagai murid dan anak Tuhan. Melalui program Living Bible, saya belajar dari Petrus bahwa kita harus selalu taat dan patuh terhadap perintah dan kehendak Tuhan dalam setiap langkah hidup kita. Saya dapatkan bagaimana Petrus yang dulunya seorang nelayan dapat dipakai Tuhan menjadi penjala manusia. Petrus adalah orang yang takut untuk mengakui Tuhan Yesus, tapi semenjak ia dipenuhi dengan Roh Kudus, ia menjadi saksi Kristus. Jadilah saksi Kristus seperti Petrus. Ketika mujizat itu sudah diizinkan oleh Tuhan terjadi dalam hidup kita, kita harus melangkah supaya kita mengalami mujizat yang Tuhan sediakan. Tanpa melangkah, kita tidak akan mengalami mujizat apa-apa. Gears. Setelah kita melalui Living Bible habis Petrus, habis ini kita akan mulai mempelajari mengenai Yakub. Yakub ini luar biasa. Kita ini bolak-balik ya dari perjanjian lama, perjanjian baru, supaya point of view-nya selalu berbeda-beda dan kita belajar dari sisi yang berbeda-beda. Kali ini Yakub ini orang yang bekerja keras, orang yang
startnya dari tongkat, tapi akhirnya dia menjadi orang yang berhasil. Yakub itu mengalami multiplikasi. Yakub itu menerima janji Tuhan, tetapi biar kita belajar apa saja yang dialami oleh Yakub. Kita akan bersama-sama ya, kita akan baca barengan, nanti kita, saya percaya Roh Kudus akan berikan banyak pewahyuan dan banyak pelajaran baru bagi hidup kalian yang bisa kalian pelajari dan bisa diaplikasikan sehari-hari. Dan kita akan memulainya untuk series Yakub mulai tanggal 23 September sampai dengan tanggal 6 Oktober. Dan kita akan mempelajarinya kali ini urut. Kita akan belajar dari kejadian 25, dari tiap hari kita akan mengikuti kejadian 26 dan selanjutnya. Nanti kita akan menerima list dari seluruh bacaan dari hari ke hari, dan juga kalian akan tetap bisa menerima pertanyaan maupun jawabannya seperti yang sudah kita lewati dari series Abraham yang begitu excited, juga dengan series Petrus. Saat ini kami semua pasti akan diberkati dengan series Yakub. Nantikan dan jangan lewatkan untuk bersama-sama kita dengan rutin membaca The Living Bible Alkitab series Ada Apa dengan Yakub. God bless you. Tuhan, kau sempurna. Tuhan, 你是完美的主。 在你的作为以及你的计划， 我把我的生命交托到你的手中， 求你用你的灵 纪念我的生命，我们一起说：主啊，你是完美的。我把我的生命交托给你，按照你的计划以及你的作为去行吧。 求你用你的灵纪念我的生命，一起说：我的生命是成就了你的话语，神迹的记号
跟伴随着我的脚步。你与我同在，你在我里面，这就是你何等伟大的证据。我的生命成就了你的话语，神迹的记号陪伴着我的脚步，你和我同在，你在我里面，这就是你何等伟大的证据。你是完美的主，一起说。主啊，你是完美的主。在你的计划以及作为，你都完美的。我把我的生命交到你的手中。求你用你的灵浸炼我的生命。再一次我们一起说，主啊，你是完美的主。阿们。主，在你的计划以及你的作为都是完美的。我把我的生命交托在你的手中，求你浸炼我的生命，用你的灵去浸炼我的生命。我的生命是正在成就你的话语，神迹的记号随着我的脚步。你与我同在，你在我里面，这就是你这所谓的何等伟大的证据。主啊，当你和我们同在的时候，你要证明你的伟大。主耶稣，这不是关于我们自己，但是都是在关于你啊，主耶稣。愿今天晚上啊，主，我们能蒙你喜悦，用我们的行为
用我们心里面的一切啊，主，你能看到我们的心里面，主耶稣啊，我们要更深的爱你。耶稣，我爱你。Jesus, I love you. 耶稣，我爱你。虽然季节即将改变，但是你的爱永远同在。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求你倾听我心里面的哀求，你知道我心里面所有都是在你面前是正确的。耶稣，我爱你。感谢你坚持到底的爱。我只看到你的恩典以及你的怜悯啊，主。从我内心深处涌出一首歌，我渴慕的要去看，去寻找你啊，主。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虽然季节即将改变，但是你的爱还与我们同在。耶稣，我爱你。Jesus, I love you. 耶稣，我爱你。Jesus, I love you. 耶稣，我爱你。Hear the cry of my heart. Know every word. 请你听我的哀求，你知道我心里面的话都是真的。耶稣，我爱你。耶稣，我爱你。把你们的双手放在你们的胸怀，一起说。没有人能拦阻你对我们的爱啊，主。再一次我们一起说，
kedua tanganmu. Kau sini mana song so isi so. Jesus, 愿今天当我们学习你的话语，那其实就是我们的渴慕的心，因为我们爱你，我们越认识你，透过你的话语我们要认识你，我们越要亲近于你，透过这样的一个话语的分享，我们在这啊主，求你恩膏我们，愿所有的话语，所有的见证，所有的问答，那些这个目的呢，就是越要认识你，越爱你。主圣灵，求你运行在我们每一个人，感谢主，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大家平安。现在呢，我们要探讨一下有关彼得。前两个礼拜我们有探讨过亚伯拉罕，我很渴慕我们能够学习整个圣经，但是这个还是小组聚会，不是查经班，所以我们边一段一段的先看亚伯拉罕，然后来看那个新约的彼得。我想要你们享受神如何的去行动，然后使用这些不同人物的个性以及他的背景。今天我们在谈彼得，我要讲述一下有一点点有关彼得。当我在看这个圣经，跟你们一起看的是吧？在这个两个礼拜，我越来越渴慕钦佩彼得。我觉得彼得是一个他自己的背景是一个渔民，没有高学历。然后他的生活能够稳定的就是因为他做了他应该做的，就是他的职业渔民。有家庭的人呢，他比较没有那么多的抱负，因为他自己已经有稳定的生活，他已经有那种他能想象的一个生活方式。然后他比较有情绪化，他这个人呢，彼得这个人比较有情绪化，他直话直说的人，他也不需要去证明对别人证明说他有多厉害，因为他就是不顾一切，反正他已经有家庭有事业稳定了嘛。像这样的一个人呢，他经历了非常多自从他遇到耶稣之前，他就经历了很多当然我们学习这个新约的人物的时候，其实我们没有办法避免有关主耶稣。我们现在在学习有关彼得，但是其实他经历的整个重点不是在彼得，重点都在耶稣基督耶稣。但是我们要去看主耶稣要怎么去影响彼得，自从他第一次和彼得见面的时候，从他的过去只要当耶稣还在活的时候，彼得经历非常多的经验。他经历了怎么样？第一个神迹他看到的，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第一个或者第几个，因为主耶稣当耶稣还活的时候他是一个很出名的讲道人，讲道师，然后发生很多神迹。然后彼得呢，他是主要是渔民，然后他经历了
捕到很多的鱼。当然在一个渔夫的话，他就是重点就是在鱼上面。当然呢，在我们的生命中，我们常常看到一些神迹，可是感觉好像都是发生在别人的生命中。如果他这些神迹发生在你的生命的时候呢，像彼得这样子，他看到他的岳母被医治的时候，他自己真的去经历到，这就是神迹，耶稣的神迹。他也看过这个瞎子能看见，然后瘸腿能走路，然后看过拉撒路复活，所以他看过非常非常多的神迹，甚至他也看过彼得、雅各以及约翰那个时候。他三这个三个人，他看过很多的那个耶稣的神迹，他看过耶稣在水上能够走路。这个彼得的生命非常的独特，他又看过什么呢？水变成酒，他看过风暴停下来，他看过耶稣为了四千五千多个人，他看过耶稣的身体成为一个荣耀的身体。他看过彼得这个看过非常各种各样的神迹，他这个是一个非凡的一个人物，非常独特。其实我们如果要自己去想象，我们有没有看过这么多的神迹？可能没有像彼得那么多，但是我要邀请你们去看你们生命中是不是有这个错过了耶稣的神迹。彼得最终呢跟随着耶稣，他真的变成耶稣的门徒，但是他就是过去的这样一个个性非常情绪化的，他也不顾一切的这样的一个个性呢，还是就是存在他的本身里面。他讲话就是随他的意思，但是他还是可以被耶稣改变。我们一起那时候就看了《使徒行传》的最后是第十五章，耶稣被改变成一个不顾别人，只顾着自己，他只是就是非常自私的人，可是变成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领导。突然间他呢，有否认过耶稣的一个人呢？彼得是有三次否定了，就是有三个人让他否定，有一个仆人，女仆人，有一个是祭司那边的院子里面的一个人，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一个祭司。他彼得可能也那个时候很失望，为什么耶稣被抓，他否认了，但是他后来突然间变成一个非常勇敢的领导，他真的变成一个在他们朋友当中成为一个领导人，甚至在五旬节的时候，他站起来站到面前，他向这个耶路撒冷的民众呢，在那边讲道，他就讲那些犹太人，甚至改变了三千个人都要受洗。这个人呢，突然间经过一个非常非凡的一个改变，彼得的改变呢，我们看到非常的实际，在五旬节之后非常的明显。然后我看到在五旬节之后呢，就是甚至在圣经里面有人说他是真的是学历不高的人，但是在他讲道的时候呢，他甚至分享了旧约的这些经文呢，突然间他好像非常懂得这个圣经里面，好像是一个经学家那样。
其实他不是经学家，他学历不高，但是为什么他突然间会变成那么厉害？但是主要就是原来他因为充满着这个掌权来自于圣灵的这样的一个掌权，充满了智慧。在我学习之后呢，我发觉到，我今天发觉到，其实彼得是一个真正经历到所有圣灵的九个果子。这个保罗也提到过了，这个我举个例子好吗？彼得是怎么样操练他的这个圣灵的九颗果子？这个人物呢，非常的充满了主圣灵的恩典。什么有哪些呢？就是方言、预言、智慧。痊愈可以这个九颗果子呢，在彼得的生活中、生命中真的实现起来。我要邀请你们，这个甚至第120个，他会说方言。彼得是在这个第一批的120个门徒会说方言的，就是彼得也是其中一个。他原来也可以去翻这个方言，为什么？因为他当时有些人就想说他们是喝醉酒，但是他说没有，这个就是方言。然后第三个就是他有智慧，为什么呢？这个就是他会取一些经文的旧约经文的那一段，让这3000个人能够悔改，这个就是他的智慧。第四个呢，就是他能够在祭司们回答这些长老，以色列的长老，当时他们审判他的时候，他可以好好的回答。这个就是他的智慧。这个人物呢，充满着大能以及智慧来自于圣灵的，这个就是恩典，因为他没有学历的一个人。还有呢，知识的一个恩典，这个就是在《使徒行传》的第五章，有关亚纳尼亚和撒比拉，当他们奉献的时候，突然间彼得有这样的一个知识说。就是亚拿尼亚是在撒谎，他突然间有这样的一个知识，为什么他知道亚拿尼亚是撒谎呢？不只是那个，他又能够分别这个不同的灵子的不同的灵的一个大能。他能够突然间知道说西门的这个里面的灵呢是不是圣灵。这个西门呢，可能他有别的触动他的一个目标，他能够彼得能够分别他里面的灵是什么，然后他也有医治的恩典，在这个在这个美门的前面，他医治了很多的人，甚至他的影子，彼得这个影子能够医治生病的人。所以这些恩典都存在于他的生命。他认识甚至能够叫了死人复活。叫了死人复活，这个不是医治的一个恩典，那个就是神迹的恩典，甚至他有预言的一个恩典。当他做梦看到有布下来的时候，那个就是在那个做梦之前，他就已经能够有这样的预言的恩典，他甚至有信心的恩典。
这个人在压力当中，那个时候的时代他非常拥有很多的一个敌人。这个教会最初的第一个教会的那个敌人非常的多，所以他们那时候非常怕甚至自己避免自己躲起来。他那些敌人有哪些呢？就是大祭司，撒杜基的人也不喜欢他们，因为彼得已经传福音说耶稣已经复活了。当他传这样的一个消息呢，这些撒杜基的人也不喜欢，所以呢他们撒杜基人，因为他们非常亲近罗马人，所以他们非常的不喜欢。然后以色列的这些长老们也是不喜欢彼得他们，因为他们是比较老的一代的。为什么他们觉得彼得那种没有高学历的可以这样子像和他们竞争？但是彼得用他的信心可以在很多人讲到，不只是他自己有这个信心，他甚至可以影响3000个人，能够悔改来让这些三千个人相信耶稣。这个都是突然间发生的事。一个彼得没有高学历的人，没有学历的人，没有经验的，突然间可以带来一个非常大的行动，甚至到我们现在这个年代，我们还可以享受到他这样的一个一个运动。他就是因为圣灵的一个触摸，变成可以那么勇敢。之前他的过去是一个很自私的人，但是他可以这样的伟大。举行第一个世界的教会中的第一个慕道会，他甚至建立第一个教会，然后很多的事情，就是他是第一个。以前他是一个这么冲动的人，能够变成这样的厉害的人。在我学习到彼得是怎么样的人，我这样突然间觉得，其实主能够使用任何人，不只是现在，不只是以前，也是现代，我们这个年代也可以。甚至我和很多的这个来源者，像 Bruno Mo, Stephanie, Andreas Ferra, 他们也是很像目前这个年代的一个彼得。我们渴慕能够听到他们的这个见证，他们是如何其实他们也是有类似彼得的这样一个经历，不是完全的一样因为他们其实也没有叫人复活过嘛，对吧？对吧？其实他们也是被耶稣被主使用过。第一个就是 Bruno Mo 好吗？好的，我要分享主神怎么样在我的生命中，在2015年我经历到我的事业里面有问题，所以在2015年的时候我经历那个问题的时候，我知道我是没办法找到这样的一个解决问题，但是我需要神。所以那个时候我去教会，我决定要在我们撒勒玫瑰教会崇拜。然后呢不久之后我经历了我的第一个的神迹，就是有一个人，我知道那个是人，那人是神差派他过来的，他是爪哇外岛的人，他过来，突然间他来到我的家面前，他知道我呢能够供应他需要的东西。我知道在那一秒钟那个人就是神差派他的，因为我知道我那个时候感觉到是这个肯定是神，所以你也是感觉到这个是神迹吧，就是像彼得当时捕鱼的时候，他就发觉到那个时候他称耶稣是主先生，
对了，我那个时候也是觉得主是永生的神，好像看到一个非常珍贵的珍珠，非常珍贵的珍珠对我来说。所以在那个之后呢，第一个神迹之后呢，我就决定要在我们的教会沙伦玫瑰里面就是固定下来，有固定的一个教会了。所以后来就是腓力牧师邀请我们会有来参加这个小组聚会呢。那一天以后呢，他那句话就非常印象深，在我的心里面印象非常深刻。之后呢，我就决定说，决定要在一个小组，固定有参加固定的教会，固定的小组。然后呢，第一天。我第一天去这个小组聚会呢，就是当Adrian 哥举行一个大聚会，然后呢，第二个礼拜呢，我又来到那个小组聚会，然后呢，我们的组长那一天刚好有一个在巴黎的一个慕道会，可以去报名。然后我也那时候其实从小组聚会回来的时候，我其实心里扑通扑通的在跳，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活动啊？我真的那时候真的不知道。后来呢，我决定了以后 ，OK， 我要参加这个慕道会，巴厘岛这个慕道会。所以从那边回来之后呢，我又向我的组长发讯息，我就跟他讲，我开始找机票，我马上就买这个机票，我都没有问我的老婆，马上就买机票。如果你要去找机会，找这个小组，就是要先问老婆。可是去巴厘岛就不用哈。可能有补充呢。对，然后呢，那个时候我其实不知道说，我的老公已经买机票去巴厘岛了，他是买票了以后才跟我讲我们要去参加这个巴厘岛的慕道会。我其实那个时候也觉得惊吓，因为我也以前呢，我比较喜欢被人家服务，不是去服务别人，所以当时我觉得参加这样的一个服侍呢，是一种负担，所以后来就变组成一个群组，然后我就后来就那个时候就群体里面就问我们要参加什么服侍呢，哪一部分的呢？后来好吧，就当这个招待员。然后后来我这个老公呢，他说他想要参加这个代导人，然后有可能那个就是你们的恩典是吧。所以呢，后来我们就出发到巴厘岛，然后我就后来当招待员。可是呢，本来我们以为是一个我本来以为是一个负担，因为要服侍的话，可是突然间变成一个转捩点。我觉得好像我现在那个时候才了解说服侍的是一个喜乐是怎么样的。原来服侍呢会让我非常的愉快，甚至我在还没有服侍之前呢，其实神在我的生命中已经施给他的这样一个喜乐。神为什么呢要有一个这样布道会？其实他想要我们去传福音。我那个时候才了解到，哦，原来他这个布道会的目的是那样。所以其实你那时候感受到神的感受是吗？我其实感觉到就是神非常的爱这些灵，
我也变成非常的爱这些灵。其实你以其实你以前也没有服侍过是吧？也没有认识那些人对吧？对呀、我也没有想过要为别人祷告。就在那时候的巴厘岛的布道会呢，我觉得非常的一个难忘的一个经验，那个就是服侍的一个喜乐是吧？所以当我们服侍别人，我们就有圣灵的恩膏要传给他们，所以就是我们先这些恩膏先经过我们这边再传到他们那边，所以最终我们就得到两倍的一个这种祝福是吧？哇哦，对的，所以其实你那个时候也没有那个时候是一个突然间的一个决定是吧？是吧？不那么为什么那么的冲动呢？是不是你那时候只是突然间有人激发？不是啊，哥。其实我那个时候有那种渴慕的心，去追寻耶稣，更深的去追寻。OK， 那有没有别的故事啊？从巴厘岛的布道会回来之后呢，我们就决定要固定的参加那个小组，然后在那个小组里面呢，因为有那个渴慕的心，我便看到这个小组的这个需求。所以当时我就知道，那时候我有机会要服侍的话，然后我就想到，我就买那个吉他，甚至那时候我其实不会弹吉他，也没有学过吉他，所以我已经买了吉他，然后在这个小组。那个时候有这样的一个学习吉他的这些班会，我那时候其实被拒绝，其实已经买吉他了，但是因为被拒绝不能在那个班学习，后来就自习吧。那个时候我这个小组的聚会也有见证，我那个时候其实自己学习的反而是比他们参加班那个学习班的我还要更强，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就要求说我要用我的这个吉他的这个能力来服侍。哇，你们的这个组长非常好哈，对啊，他非常对我有信心。所以其实呢，我那时候开始学习，开始服侍当吉他手的时候，其实我也有别人批评，他们就说你好像在弹吉他是给自己听的。那个是批评你吗？我其实在唱歌的时候也常常有人批评，哦，原来那个是在批评的。所以你其实真的有那种态度，就是一直冲出去是吧？不管发生什么事，别人怎么说，我就是冲出去是吧？你有这样的心态。对，我其实也很渴慕在这个小组里面有这个所谓的嘎魂，所以我当时知道说我这个有一个渴慕的心，再增加一个乐器，所以我就买了这个盖魂。我下礼拜我就开始就继续弹那个乐器了。第二个批评就来了，我就问他怎么样，今天怎么样，我就问他的反应到底是怎么样，我用这种无辜的一个表情问他说，今天怎么样呢，你有收到祝福吗？他就说，如果你还没有学好，最好是不要了，不要去弹，要去弹这个乐器。他说这个你的节奏真的是不整齐，但是我就是有渴慕的心要服侍神，我知道我需要学习，但是这个让我有渴慕的心献给神最好的，我不会去放弃这个。我还有一个见证，就是另外一个神迹，我不会感恩的时候，就是下礼拜突然间有一个人会弹这个乐器，就好像看到
这个神迹呢，当有这个需求，有这个意愿，神会差派给你一个人。所以感觉就好像神在可怜你们是吧？神就差派很多人，你们需要的人是吧？所以还有别的见证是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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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接下来 Stephanie 可能可以见证。所以呢，刚刚在我们的布道会回来之后，我们那个时候被要求当这个领导者，这小组的领导者，我们马上就愿意有这样的心。所以后来我们过了一年之后，小组变大了，人越来越多，就要分开变成一个比较分开一个新的一个小组。我们看到有一对夫妻，我们觉得他有能力可以当新的这个小组组长。他叫 Joel Jifa， 这对夫妻，我们那时候就想到要怎么让他们升级，然后我们就相信说这个一定是神的计划。我那个时候也在怀孕，我就想要出去旅游玩。后来刚好这个Joel Jifa 也要去那种度蜜月，后来那个地方也刚刚好是 Adrian 哥跟 Lily 姐还有我们菲利牧师要去牧师的这个旅游一个地方，所以后来我们就安排这个行程，好像可以一起，就是能够安排成我们也可以一起跟 Adrian 哥这雷丽姐一起服侍。我们后来跟 Joel Jifa 提出这样的一个意见，你们一起来跟我们去这个地方玩，顺便服侍吧。可是他们也还不是能够很确定，因为他们自己有自己的计划嘛。后来我们就出发了以后，第一天然后和 Joel Jifa 约吃午餐，后来 Bonomo 又问他，你们下午要跟我们一起服侍吧？他们还是不能确定。后来呢，Bonomo 就马上就打给 Lily 姐，姐啊，我已经到达这边了，下午我们要一起跟你们服侍。我 Stephanie 还有 Joel 还有 Jifa 四个人，Joel 跟 Jifa 马上就互相对看。后来他们也是有参与这个服侍，但是我相信这个也让他们是这个也是一个他们的转捩点，改变他们的心，让他们更认识我们这个领导的这个心愿。他们也可以去抓到我们的这个教会的意向。后来现在他们也是成为一个小组组长，非常棒的小组组长。我看到你们好像很像保罗哦，好像不是想很多先行动嘛，是吧？对不起，我刚才说什么？没有，我说彼得。你不要那样，过了就算了嘛，是吧？其实你们这样也可以成果。算了，不管是讲错保罗还是彼得，反正我不要被错怪，人家抓到我的重点是吧？哈哈。其实像卓尔基发，其实现在也变成一个很棒的组长是吧？所以一个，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刚开始你们要去这个度蜜月，你们把他抓回来服侍，像你把你的你的老婆带直接带到去这个这个布道会是吧？可以把他们变成这个组长。对了，还有哥哥，还有哥，就像你看我这个图画哈，你看。哇，这个好漂亮。
对你们你们不知道的这个图画就是波尔画的，我们给他掌声好吗？所以我今天要见证就是说，其实能够让哥哥在这个圣保罗的教会能够当这个背景讲到的背景，我觉得这个非常没有想象到可以我这样子学习。我那时候就只是祷告向神说，主啊，我要像腓力牧师可以透过这样图画成为一个祝福。我那时候也是向我的老婆要求这样的一个这个准许要去学习去画画。所以其实你也没有画画的这个背景是吧？没有，我真的没有，我只是渴慕的透过这个画画呢，我能够祝福更多的人，让别人看到这个图画呢，能够看到神迹，能够感觉平安。我今天也看到哇，我的图画当阿德里安哥的一个背景，我觉得真的我想象不到，神真的非常棒。等一下，我要问一下你学习了多久去学这个画画？大概两三个月，两三个月。你现在已经把它这个拿去卖了是吗？是的，是的，这些都是借来的，都已经卖光了。从零，然后两三个月你可以画成这样子一个画，可以卖出去，甚至可以祝福别人。哇，我真的，其实我看到 Rado 的声音，我其实也想要祝福更多人，可是我已经学习20年唱歌这个，可是没办法自己做一个专辑呢。对呀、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神迹，一个经历一个神迹的人。有些人非常的冲动买这样的一个油画可以油燃料。可能我比较有怜悯齁，你比较没有怜悯齁。但是你这样子很有自信，就像彼得那样很有自信，能够爬出他的船，然后走在水面上，他非常有自信，然后也信神，合在一起他的信心。我们根本没办法给他做成一个这个原理，你也这样子去做非常棒，赞美主。原来冲动的人也可以被神使用，成为一个正面的结果。但是不只是冲动这个个性，但是如果你和菲拉不是冲动是吧？是的，你可以讲述一下讲这个故事，你有没有像彼得？所以呢，几年前我们两个人决定从旧的这个牧养搬到我们这个主要的牧养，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想说，我们不要再继续服侍，要先休息，因为在旧的服侍，在旧的牧养呢，我们也是领导着，所以我们决定要先休息。但是不久之后，我们其实那时候我们的组长又挑战我们更深的去在小组服侍。你们休息的意思就是说不想做任何服侍的工作是吧？或者是服侍成为一个负担吗？对你们来说那个时候是啊，哥哥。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我想到说，如果我在服侍上面非常的尽力的话，我没办法在我的事业能够尽力。所以对你来说那个时候选择是不是？对，那个时候就是好像是一个选择。其实我们那时候在这个财务方面也不是特别好，所以我们那时候非常的挣扎。我们在想说，如果我们自己都很挣扎的话，我们有困难，我们要如何去传这个祝福给别人呢？
除非我们其实那个时候其实已经稳定已经成功了，可能我们赚更多钱，可能我们可以变成对别人成为一个祝福。可是其实你们渴慕要服事是吧？可是你们想要先成功再服事是吧？对了，其实我想要服事神，但是我想要先延后。那个时候我那个有那样的想法，所以就是休息，不是要只是要休息是吧？休息为了要做神的服事是吧？但是你们是要专注于你们的生活的需求，或者专注于事业是吧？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听到阿德安哥的讲道，还有马尔戈诺组长的区长的这个讲道，我们其实没办法接受，我们也没办法同意有关这个新的灵魂。我们有听，但是没有办法去接受。我们只是想到说，等到我们的情况恢复，我们才要回来这边服事。所以最终呢，我们两个人就拒绝了这样的一个呼召。但是神其实已经给我们一些记号，突然其实我们的决定是错了，所以我们那个时候也是经历了几个独特的事情。我觉得啦，其中一个我记得了，有一次我们两个人正在吃饭，突然间有一个女生坐在后面，突然间她站起来，她穿着衣服，她这样写的，不要说不，不要说不，当做你的答案。那个是Margono区长挑战我们要服侍那个时候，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们就已经都好像神要我们就是要回去服侍神，所以我们还是硬着我们的心。后来呢，又有发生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觉得非常有印象的，在小组的聚会，阿德里安哥当这个讲员，后来最后到最后的时候，阿德里安哥突然间那时候要为大家祷告，阿德里安哥站在我们的面前，在我的面前很认真的脸色。你可能马上就觉得紧张是吧？是啊姐，还好没有倒下来。那个时候我记得非常清楚，到今天我还是记得阿德里安哥说，你不要你的恩高，对你的恩高非常开玩笑哦。我们那时候很静下，所以那个时候我们还是决定从小组出来，就是因为那个事情吗？不是啊，因为我们那个时候的想象我们的想法是错了，所以后来我们就有非常多的时间去工作，建立我们的事业。然后我们也，所以那个时候你们出来休息，停止就是不要服侍。就是连你的小组也不参加了是吗？所以我们那个时候想说，我们只要专注，我还是去教会是吧？还是去，只是我们没有参加小组聚会，我们去专心开我们的店，在我们的事业上面发展。我们那时候就比较有时间去追求我们的这个抱负，我们的梦想来解决我们的财务方面，但是其实也没有变更好，反而变得更差。所以我们那时候的目的就是要聚集这个属世的宝物。其实我们那个时候反而是很多债务。我们要我要。我要说一下，如果你抓紧你的这个属世的事情，你那个时候就说你要追求你们的
事情，你们心里面的，你们想要追的就是你的财富嘛，是吧？反而你进入到你的债务的一个很多债的一个情况，是吧？所以我们那时候吃的很多债，我们根本不知道要怎么去付清这个债，后来非常的严重，我们越来越远离神。但是赞美神，神是对我们的呼召不会烦，不会烦，不会累的去一直呼召我们。所以我们也是记得那时候被呼召，我们参加这个主日崇拜下午的时候四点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就忘了把我的手机给它静音，我放在包包里面，然后主日崇拜完了以后，我要用我的手机的时候，我突然间很惊吓，因为我看到有一个情景，觉得超自然的，所以那个不小心被按的这个字看起来是形成一个小组这样两个字在我们的在我的手机上面，哇，很厉害，那个肯定是天使让你们知道，让你们看到。所以之后呢，怎么办？你看到这样的一个小组两个字在你的手机上面，对了哥，就是在我们看到这样的记号之后，我跟菲拉讲说，哇，这个已经好几次的神的一个警觉。不要，我们不要再硬着我们的心好吗？最后我们两个人呢决定要回到我们的小组，成为现在成为一个问题的就是要回到哪一个小组。我们那时候其实非常渴慕的回到Adrian 哥还有这还有Lely姐的这个牧养底下，虽然我的脸色非常的认真，是吗？没关系的，没关系的。Kami jujur pada waktu itu merasa sangat malu, malu untuk mau kembali. 所以呢，其实，可是那个时候呢，我们老实说，我们觉得非常的害羞，害羞要回到这个小组，因为我们记得那个时候我们拒绝这些的护照，我们拒绝了Margono 族区长向我们讲叙述的，我们真的给他忽略到，我们拒绝他。后来我跟 Fera 呢，我们两个人祷告，主啊，如果你允许的话，让我们回到我们的那个小组好吗？Berapa hari kemudian, saya sangat ingat itu pas hari Selasa, pas hari CG itu. 没有到这个你们没有到小组的摊位是吧？没有就祷告。后来过了几天，我非常记得，就是刚好礼拜二有小组的聚会呢。Margono 哥，那个中午就给我打电话，他就问我的情况怎么样。后来他就问我现在在哪里参加小组，我就说我没有参加小组，我已经没有参加小组。哇，你没有参加小组，那没关系，你回到我们这边好吗？回到我们的小组。好的好的，我那时候也非常高兴。后来我就问那个小组在哪里啊？地点在哪里？小组地点在我的家，在 Margono 家。对我来说，这个小组非常有很好的印象，因为那个时候就是我最后的参加一个小组，然后我就逃跑了。所以像 Fera 说，这个有新的好的消息，我们又被邀请到 Margono 哥的这个小组。哇，很好哦，可是很害羞，很让我们羞耻的，就是我们要回到他的家那个小组。所以后来我们决定好要回去，我们晚上就去他的那个小组，有好几个比较旧的人认识我们的，他们就问说，哦，Andreas 跟 Fera 回来了。
Om, saya mau menambahkan bagian ini. Kita berdua belum tahu cerita. Tidak ada berbicara di wajahnya, kita sudah tahu. Dia akan bertanya kepada kita tentang sesuatu, bukan? Oh, betul. Saya mau tambahkan sedikit. Kalian mungkin belum tahu. Kita belum pernah berbicara. Setelah kalian kembali ke kelompok, 其实你们的区长非常的高兴， 他马上通知我们， 哥哥杰啊， 那个Andreas和Fera 又要回到我们的小组， 我们真的很高兴。 所以对这个小组组员呢， 可能你们最近 已经远离神了， 或者是你们已经 消失了很久了， 没有参加小组聚会， 你们感觉到神 没有回应你的祷告， 所以你们对神生气， 甚至你不要参加小组。 透过这样的见证， 我们要邀请你们 要回到我们的小组聚会， 有神的同在 来到你们的面前， 要为你们一起服侍。 你们可以继续 讲下去。 所以呢， 最后我和Fera 有参加小组了， 然后我们 在这个Margono在这个Yobi和Erica的这个组长， 我们成为这个 jadi Tuhan itu rasanya Xiao, tidak sabar untuk bangso memberkati kami gitu. Jadi tanpa kami pikir sebelumnya, tanpa kami angan-angan sebelumnya itu berkat demi berkat itu terjadi dalam kehidupan kami. Pemulihan kemudian kemu yang menjemputkan kami. Jadi yang tadi yang dikatakan Fera, kita tidak 恢复我们的生命都被恢复，像我们那个时候的债务非常的大的债务，甚至在很短的时间我们都能够付清了。所以我们真的想到想到就是Adrian哥曾经讲过的，当我们更深的去进入和神 和神一起走，去行神的这个意向，我们的生命中一定得到补充，因为有丰盛的这些祝福。感谢主赞美主，你们的神迹真的是很棒。那你们真的很像彼得要休息的时候，那时候彼得说我要去捕鱼，我要回到我旧的事业。 要回到我旧的过去，就是要捕鱼彼得的这个过去。那个时候其实彼得也是有一个羞耻的心，要见到神。但是约翰那时候有记载说，彼得那时候否定神的时候，耶稣甚至叫他 孩子，其实他已经否认了神，然后又远离神，但是神还是透过像你们这样子神，还是透过任何人，透过Margono，透过你的区长，一直呼召你们，像你们说 这个我要给你这个鱼吃。 约翰第二十一章，现在应该还没有结束吧，你们的故事，现在已经变成一个组长是吧，非常受到喜爱的组长是吧，我们那时候也是见证，当你们的见证是吗，你们那时候的这个组员非常爱惜你们是吧。 我也相信，其实不只是冲动的，甚至逃跑的这些人也可以被神使用，就像彼得，神还是呼召你们是吧？他还是要称呼你们是你的，是他的孩子，因为神的目标就是要寻找他的孩子，一起和他服侍。感谢你们，感谢你们，非常棒，你们的见证 非常祝福我们。Adrian，哥，我要问一下有关彼得。彼得呢？什么让彼得？是什么东西让彼得他在第一次和耶稣见面的时候，什么东西让彼得要放弃他的工作，放弃所有的一切？所以其实彼得那时候也有家庭嘛。
因为dia mau melepaskan Yesus yo itu kota de yemu. Saya rasa waktu itu Petrus so, dan apa yang yang selama ini yang dia diinginkan selama ini dia membiarkan dia adalah 这个世界上他所想象的，他其实现在想象的，我觉得他已经成为一个不错的渔民，所以他已经在他的事业上有成就。但是，虽然他在，见到耶稣的时候，他遇到问题，事业上有问题，但是当耶稣叫他把这个网撒到，右边的时候，捕到很多鱼。他其实那时候惊吓，好像他所经历的这个经验，耶稣告诉他的，耶稣教他去做的这些经验，没有他想象的，没有他想过的。他其实突然间觉得，以前耶稣是只是他的这个宗教里面的一个领导的一个老师。但是主耶稣给他的突然间他经历的真的是一个奇迹，就像你们这样经历过的那个有一个点，你们觉得神给你施出的一个神迹让你触摸到了，那个真的就像他触摸了彼得，他看到更多的，他能想象的更多的，让彼得俯伏在主面前，他看到更好、更荣耀的、更伟大的一种，他觉得是能够提升他自己的生命，所以他其实觉得他的生命到那个时候不够伟大，所以为什么他要跟随耶稣？所以甚至因为那个时候耶稣也这样说，我要把你成为一个得人如得鱼的一个渔民，转变了他的生命。所以那个就是让他让彼得看到一个更伟大的意象，虽然他那时候也不了解，但是因为有更大的这样的一个意象，他就是要放弃他的一切，那个就是一个转捩点，就像一个最初的爱，神在那个点又叫把你们呼叫回来，就像彼得在那个最初的点，在加利利海那时候，约翰第二十一章，好像他在这个加利利海的这个他在船上被呼召回来，所以神其实在找我们这个最初那个点，我们渴慕神的那个最初的那个点，这个那个通常我们叫做最初的爱。好像比如说你们参加布道会，你们第一次对神的最初的爱，最初你们和神见面的，可能对保罗，像保罗的经验就是他在他大马色见到神的那个时候，或者是摩西在荆棘里面见到这个火的，就是那个点。神就是要让我们找回去那个感受。什么原因让彼得放弃一切？就是那个最初的爱，从那个时候开始他找到神，他感受到神的爱，从那个时候他就要成长起来，他寻找更大的意象，更伟大的意象。所以其实他没有完全的放弃，因为在约翰福音的第二十一，他的船还在那边，所以他其实没有卖掉他的一切。所以我那时候大概我想象其实那时候他的船他叫别人去帮他运行，然后他又但是他还是受到钱，想租把他的船租出去就是了。所以
彼得那时候其实也还是有他自己的船，但是他还是可以服侍神。所以我觉得我在这边祷告，每个人服侍的，你们的事业还是你们的服侍，其实是同行的、并行的。当你服侍神，你的事业也可以受到祝福，不是在那边二选一。让你觉得很累，没有时间。其实如果你的心态是正确的，就像彼得那样子，其实他的事业还是可以运行，然后他的心也可以服侍神，那个是平衡的去平行的。他们像你们这样子，他们不只是不只是自己去做他的生意，然后不服侍。我觉得这个两个都要平行的。我也希望我们不要，我们要放弃这个我们放弃这个错误的意向、错误的抱负。我们要改变，我们要跟随神，我们要喜悦神。我们要放弃这个属肉的意愿。我有一个问题，如果在约翰福音十三章，彼得有就是曾经向主耶稣说过，为什么我没办法就是在这个时刻跟随你，我要献我的命给你。那个就是彼得向神说的嘛，好像是彼得所说的是真的是从他的心里面是吧，可是彼得然后否认主耶稣是吧。是的，我刚才解释一下，彼得是一个非常情绪化的人，他好像反正他就是那一天的情绪是怎么样，他就随他的情绪去行动。所以其实那个时候可能主耶稣就刚行完他一个神迹，所以彼得就觉得哇，这个主耶稣非常的厉害，我就要永远都要跟随他。可是后来他就否认主耶稣。其实为什么他要否认？可能他自己也失望，好像在他想象中耶稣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人。你想想看，可以喂5000多个人吃饭，可以在水面上走路。然后叫他捕鱼，就马上可以捕到那么多鱼。其实那个时候罗马在统治以色列，所以彼得就想象说耶稣到时候可以成为以色列的王，我非常敬佩他。他后来就放弃，就是他想象说他其实想象他跟随是一个地球上的君王，不是君王之王。所以在其实在那个时候，他曾经和约翰有争论过，其实谁可以当在耶稣的坐在耶稣的右边。他其实想象耶稣当王之后，他可以当他的总理这样子。所以后来突然间耶稣被抓住，然后被钉在十字架，他的想象对耶稣那么好、那么伟大的想象，突然间就失去这样的一个希望了。他非常的失望，他甚至说出好像这个骂脏话，我怎么好像跟随的这个人反而被人家抓走了。所以我可以感受到我其实可以感受到他可能他的感受就是这样，他的情绪就发泄出来了。所以我觉得说因为他的失望的心，你放弃这个服侍呢是什么？是因为你有失望过吗？有可能啊。但是有一个好消息，就是神认识彼得，所以他又把他呼召回来。虽然他否认，但是最重要还是要回来，不要像犹大已经出卖了，他又跑去自杀。我相信其实他如果等一会儿
他又回到主这个回到主的身边，我觉得他应该不会那样子，那么可怜的一个这个结束。我相信神一定会接受他回来。每个人的个性是不一样，如果我看为什么彼得否认耶稣，就是因为那样。所以我们不要我们一定要怎么说吼，向神显现一下，用你的行动去显现你对神的一个心意。如果有人挑战，你就去行动。去行动，不用去承诺神，我到时候会怎么样，马上去行动，不用去承诺哈。你要不要像我的太太哦，只是向我承诺。可是到现在我都他都没有帮我买一些这个图，这个要画画的这些工具。如果你们看到有很漂亮的这个图画呢，在欧洲我们看到很漂亮的这个图画，我突然间就向我的这个先生和我的孩子们说，到时候我帮你们画哦，不要，我就说不要像我的太太，不用在那边承诺，马上去行动。不好意思，如果听到我的声音的，我要成为彼得就好了。还有呢，刚才如果 Andreas 跟 Vera，他从这个服侍出去以后要回来是害羞的，那为什么彼得不会那样哦？我刚才也讲过，就是因为耶稣其实没有来到他面前在骂他，可能也不像我现那个时候非常的认真的看着你们，可能耶稣的面色非常的温和，可能跟他们说，孩子们，你们需要什么？主耶稣就是我们终结的天父，真的他是一个完美的一个天父，他接受任何人，就像一个这个浪子回头的父亲，他还是这样接受他，安慰他。彼得也是一样，其实彼得也是这个否认过耶稣，但是耶稣还是接受他。这个彼得甚至很害羞，不敢看耶稣，他怕，但是主耶稣其实也不去顾虑他的这个否认，他只顾虑他的爱心。我相信耶稣问彼得三次，你爱不爱我？其实彼得，我相信彼得回答耶稣的时候，他一定是越觉得羞耻，但是主耶稣还是很忍耐的把他高举起来，把他拉上来。当彼得一直后退，一直觉得更羞耻，他耶稣把他拉回来，然后最终彼得突然醒悟了，我的软弱耶稣都知道，只要我爱耶稣，他愿意接受我回来。所以我要向大家说，不管我们做任何错误，主耶稣已经为我们牺牲了，他知道我们的他在十字架上已经为我们牺牲了，他知道我们的错误，他看到我们的心。最重要的现在是你要像彼得这样子行动，回到耶稣面前，是的，我要跟随你，我会做到的。我们要行动，只要行动，宣告你的用行动去表达你的爱，不用承诺我爱你，但是你都没有行动，还不如像彼得，你知道耶稣，你知道主，我的心里是怎么样的。这个也是证明了，你看在这个使徒行传，彼得就是第一个去行动的，去传道的，
用主圣灵的恩膏，他变成一个非常棒的一个领导，因为天父是非常好的，是良善的，所以彼得可以回到他的身边。是的，哥，如果像在使徒行传，这个彼得很突然变起来，突然的变，一开始是渔民，后来呢变成一个好像公众人物，可能现在感觉就是他的跟随者非常多的，可能在这个像现在能在 IG 他的 like 他的赞非常的多是吧？那甚至彼得在走路的时候，像阿德里安哥就讲说，他的影子都可以医治人 的病。然后呢，哥内里又也是当彼得来的时候，甚至哥内里也是俯伏在这个他，甚至他是大官，可是他俯伏在彼得面前，让我非常的钦佩的，彼得还是非常的谦卑。其实那时候他，我觉得变得非常的快。可是我觉得其实我觉得我们以前的软弱呢，我们现在的软弱呢，可以变成在我们生命中可以变成一个荣美的。原来彼得的否认的那个心，其实牵扯到他以后要怎么样很大的被使用。所以彼得其实也不会骄傲，他一直记得主的问题，就是你爱不爱我，甚至他敢看主的脸的容面。他好像那个时候呢，那个时代呢，他们听到这个公鸡叫，每天早上听到公鸡叫，他好像被提醒，我曾经否认过主耶稣，所以我现在所做的就是因为主的恩典，所有的医治因为主的恩典。他一定会记得第二次的加利利他否认过，所以他里面的软弱呢，有时候我们的软弱，神使用我们的软弱让我们不要去骄傲。所以如果当时彼得siapa yang bisa menyayangi aku? 当时天父升天的时候，所以到底我那时候就觉得说，其实彼得那时候非常勇敢，因为他是真的是勇敢，不管什么风险他都没有想过，他反正一直冲出去。你们想象如果彼得都没有失败过，可能他会变成一个骄傲。甚至我觉得像保罗，其实他身上有一个刺，主耶稣跟他讲说，我的恩典足够你用。其实保罗那个时候也是接近了，他可能会变成骄傲，他可能建立了好多教会，可能他那时候就想象说他可以开始骄傲了。可是保罗那个时候因为有这样身上的一个刺，他可以很谦卑下来，他可以了解他以前是非常不好的人。大卫也是，他永远一直讲主啊，向主说，主啊，我到底是谁。他一直记得他以前是一个牧羊人，他是第七个小孩，甚至他爸爸都不记得。他如果后来变成君王，他以前是最小的小孩，突然间变成大王。我们其实记得我们的最初的软弱，需要这个去，其实让我们不要去骄傲起来。所以彼得其实也是因为记得他曾经否认过主，所以他也不会去骄傲起来。所以其实他知道所以彼得
会走在水面上，其实也没事，他也可以荣耀神，直到他的生命的尽头。在这个圣经里面也记载，他甚至不是在圣经里面，在这个历史上，他甚至要被反过来钉在十字架。所以其实他也行过神迹，但是他也不要骄傲，他的心态永远要谦卑在神的面前，在主耶稣的面前要谦卑下来。好的，很棒的。哥，我要问一下，刚刚我听过，像彼得，可能在他的服事上，得到很多的恩典，好像是被促进、被激活了，有九个这个恩典是吗？甚至他的手帕，哦，不是不是，那是保罗，不是彼得。所以他像不是不是像他的影子对吧？他的影子可以医治人。然后像我们现在的这个服事呢，我们很多人呢感觉我们没有很多的恩典，我们没有很多的技术，没有优点。那个是不是像意味着我们没有被神恩膏呢？可是这个我刚才也讲过，其实彼得是一个展现九颗的恩典，九颗果子。但是你要记得这个恩典是保罗在哥林多书教过我们的。彼得从来没有要求过这个恩典才去服事，彼得只是往前走，他一直冲下去，他没有想过我到底拥有什么。如果那样子就变成那样，他根本没有这样想，反正他一直往前冲。所以我常常看到有人，他常常看到，我常常想说，他看到那个在美门前面看到这个瘸腿的，我就是想到他为什么就是那一天要医治那个人。他其实每天也看到这个人坐在那边，为什么只有那一天他想到说要医治？为什么他这样想呢？如果你想说你们有没有恩典，有什么记号，那你永远都没有办法行这个神迹。我曾经听到这个我曾经有我们的牧师要我准备去举行这个布道会，一个医治的布道会。我学习去忍耐，向别人学习。有些人向我说，你向神祷告，然后要求在你的面前有神迹，哇，这个肯定是能够很确定的。所以我就，他这个人比较经验，所以像我说，我就祷告，好的，我就祷告。到了那个时候都没有发生任何神迹，所以我那时候就开始有疑问嘛，我有没有医治的恩典？我到底那时候有没有这个医治的恩典？我应该要怎么做？我就决定我要更像彼得。虽然我那时候就后来就想，自己会想，自己会考虑，虽然你的个性不像彼得，但是你可以决定像彼得。彼得行任何事情他都没有询问过，到底我有训练过有没有人教过我。反正你把你的一切，把你的爱献出去。突然间彼得甚至也没有说你是医治痊愈，他只是想到说我爱你耶稣。他只是一直顾虑到他的爱，像耶稣的爱，他也没有去顾虑到他的恩典。原来把这个恩典写下来的反而是保罗。彼得是没有这样想过，他一直往前冲，展现这个恩典
从第一个到第九个恩典，完全都没有这样的一个恩典的原理。我看了保罗的教导之后，我才发现其实彼得已经行过这些恩典。所以其实我们只要亲近圣灵，那些恩典要怎么样自己显现出来就不管了，反正只要我们亲近主，亲近神，如果有医治的需求，我到时候会祷告，我到时候一定会出来显现出来这个医治的恩典。如果到时候你们的这个可能小组里面可能你们有信心的恩典，你们就祷告，反正只要祷告，或者你们需要预言，我只要祷告，全部交给神，有没有发生？我也从来不会想象我会不会医治别人，我只要决定说我要像彼得，我不要去管那些恩典是怎么样，我只要爱耶稣。我们需要学习恩典，但是我们不用去想去考虑那些恩典，我们只要认识神，认识耶稣，我们拥有主圣灵，他说主圣灵会赐那个恩膏恩典。我希望这个可以帮你。我们接下来这个应该问题还很多，但是我们的时间没有了。我在学习有关彼得，我也觉得非常的受到祝福，我的心里面非常的越来热情。没有人让你哭，但是你哭，我相信这个是主圣灵让你感动到你的。我们现在重新的学习，我相信我们也学过有关亚伯拉罕和彼得，但是我们可以一起去享受，一定会有更深的层次，让我们学习神，永远都没办法学完的。直到我们能够遇到他，我们永远都没办法100%的认识他。我们只能一直增加一点一点，渐渐的增加0.1%，0.1%，我觉得那个就非常的棒。我从彼得学习到神非常的良善。像彼得这样冲动的人变成一个勇敢的人，不管你们有什么软弱，神会利用使用你的软弱，像刚才那个否认，神会让那个变成一个束缚，让你的属肉肉体上不要再出现这个冲动呢，神给他改变成一个勇敢的心。我相信，我要邀请你们，你们要看，不要太看扁你自己，然后看重你自己的优点。只要你亲近神，亲近圣灵，只要你被神恩膏，神会把你的软弱、你的缺点，使用成一个很荣美的一个力量。所以我今天要请我们大家来敬拜神，我们要祷告。我们一起默想，如果神可以使用彼得，神也会使用我们。我们一起唱这首歌。Kami penuhi amanat agungmu，我们来回应你的呼召啊，主。Yang tersesat kami datang Tuhan。用我们能给你的一切，我们服从你的大使命，去拯救那些迷失的灵魂。我们来回应你的呼召啊，主啊，用我们
所能给你的一切啊，主。我们来服从你的大使命，去服侍那些负担重担的那些人，求你恩膏，用你圣洁的灵的这个恩膏浇灌给我们，是给我们有负担的心去散发你的爱，从最高之处散发你的爱，坚固所有的政见，求你恩膏我们的主，用你圣灵大能的恩膏赐给我们一个有负担的心，属灵的爱，属灵爱的心，求你充满，充满我们，用你最高之处的爱大能充满我们，坚固所有的证件见证，坚固所有的见证。在《使徒行传》的第十一章，dan sejumlah besar orang yang sejumlah besar orang menjadi percaya dan berbalik kepada Tuhan. Dari tadi ceritanya di Kisah Rasul itu mengenai Petrus, mengenai Stefanus, mengenai Filipus, mengenai Paulus, mengenai Barnabas, ada nama-nama besar, karakter-karakter yang luar biasa yang sedang dipakai Tuhan. Seperti di sejarah kita itu berpikir, dan di dalam ada Jubilu dan Gulinai, mereka datang ke Antia, mereka menyampaikan Tuhan Yesus kepada mereka, dan mereka mereka selalu menolak. Akhirnya sampai kita mendengar banyak orang yang digunakan Tuhan, tapi ternyata ada orang lain. Kadang-kadang kita berpikir, kita tidak seperti Peter, kita tidak seperti Paulus, kita harus mencatat ada beberapa orang, kita tidak seperti Paulus, kita tidak seperti Paulus, kita tidak seperti Stephen, supaya Tuhan itu berkata orang-orang yang bisa dipakai itu tidak perlu orang-orang yang besar. Tapi akhirnya, mereka semua bisa menjadi contoh dalam Tuhan, bisa memakai siapapun juga. 这个、beberapa orang ini ternyata katanya, pokoknya mereka mau memberitakan Injil, mengatakan bahwa Yesus adalah Tuhan, maka tangan Tuhan yes, menyertai mereka. Enggak bingung karunianya seberapa banyak, enggak bingung sepandai apa mereka, tangan Tuhan menyertai mereka, tangan Tuhan roh kudus menyertai mereka. 不需要那些非常出名的人物，神会使用自己个人，只要你们要传福音，只要他们要传福音，神就是主基督，神就会和他们同在，不管他们的恩典是多大多丰盛，不管他们有没有多聪明，但是神和他们同在，那个时候的效应就是很多人，很多人信主悔改。事实上，不只是彼得，不只是保罗，不只是史蒂芬，不只是腓立比，不只是巴拿巴，不只是那些出名的人能够被神使用，但是有一些人还没有被记下来。我相信这个时候也有些人会被神使用，有些人会来迎这个用这个神的大使命，行这个神的大使命。有些人会想说，我要承认神的神是主基督。今天我有人要说我要主，有些人我不是非常出名，我像彼得那么厉害，我不像保罗那么聪明，但是我要被神使用。你们要被使用的，赶快把手放在你的胸怀。我只是普通的人，我不像彼得那么厉害，但是没关系，你们就是那些人，神会使用你的。只要我们现在祷告，然后传福音，只要你说主耶稣基督，主耶稣基督就是你们的主，不管你们是在任何地方，只要你们传福音，我相信神的手将与你们同在。仆人在这边祷告，求你看这些放在胸怀，把手放在胸怀的这些人呢。
让他们能够回到主，你们全部都会被神使用，请领受来自主耶稣的这个恩膏，奉主耶稣的名求。dan teguhkan semua kesaksian. Sekali lagi, bangkit berdiri. Urapi kami Tuhan dengan kuasa Roh Suci. Berikan hati yang terbeban dan penuh kasih ilahi. Penuhi kami dengan kuasa. 再一次，我们一起站起来。Dan teguhkan semua kesaksian. Dan teguhkan semua kesaksian. Angkat kedua tanganmu. Saat ini terimalah urapan yang baru. Ada semangat yang baru, api yang baru. Ada kerinduan cinta mula-mula seperti yang dialami oleh Petrus. Saat ini kembali memenuhi hatimu, yang membuat engkau memilih untuk mengikut Yesus sampai akhir hidupmu. Kau ini mendesang sau. 现在领受新的恩膏，新的精神，新的心，将有最初的爱，就像彼得所经历的，现在充满着你们的心，回到你们的心，让你们选择跟随耶稣，直到你们的尽头，生命的尽头。我相信跟随耶稣的人要用这个诚恳的心传福音，有一只手，主的手和你们同在，请领受新的能量，新的恩膏。我在这边宣告，奉主耶稣的名求，你的事业也将受到祝福，你的家庭也是受到祝福，你的服事能够有很大的效应，很多人将悔改，领受新的恩膏，奉主耶稣的名求，大家说阿们。现在我们要说再见，我们爱你5000，主耶稣祝福你们。Shalom Jagers. Setelah kita melalui Living Bible habis Petrus, habis ini kita akan mulai mempelajari mengenai Yakub. Yakub ini luar biasa. Kita ini balik-balik ya, dari perjanjian lama, perjanjian baru, supaya point of view-nya selalu berbeda-beda dan kita belajar dari sisi yang berbeda-beda. Kali ini Yakub ini orang yang bekerja keras, orang yang startnya dari tongkat tapi akhirnya dia menjadi orang yang berhasil. Yakub itu mengalami multiplikasi, Yakub itu menerima janji Tuhan, tetapi biar kita belajar apa saja yang dialami oleh Yakub. Kita akan bersama-sama ya, kita akan baca barengan, nanti kita, saya percaya Roh Kudus akan berikan banyak pewahyuan dan banyak pelajaran baru bagi hidup kalian yang bisa kalian pelajari dan bisa diaplikasikan sehari-hari. Dan kita akan memulainya untuk series Yakub mulai tanggal 23 September sampai dengan tanggal 6 Oktober. Dan kita akan mempelajarinya kali ini urut. Kita akan belajar dari kejadian 25, dari tiap hari kita akan mengikuti kejadian 26 dan selanjutnya. Nanti kita akan menerima list dari seluruh bacaan dari hari ke hari, dan juga kalian akan tetap bisa menerima pertanyaan maupun jawabannya seperti yang sudah kita lewati dari series Abraham yang begitu excited, juga dengan series Petrus. Saat ini kami semua pasti akan diberkati dengan series Yakub. Nantikan dan jangan lewatkan untuk bersama-sama kita dengan rutin membaca The Living Bible Alkitab series. Ada apa dengan Yakub. God bless you. Follow Jesus, no turning back, no
Shalom. Kami mau menyaksikan bahwa di dalam pembacaan Alkitab The Living Bible mengandung satu urapan untuk menyingkapkan rahasia kebenaran firman Tuhan. Awalnya kami juga bingung saat diumumkan untuk pembacaan Alkitab The Living Bible karena kami masing-masing punya urutannya sendiri-sendiri dalam pembacaan Alkitab. Tapi kami percaya ada urapan yang mengalir dari pemimpin karena urapan itu mengalir dari kepala Harun ke jenggot dan ke leher jubahnya terus turun ke bawah. Akhirnya kami memutuskan untuk menghentikan bacaan kami masing-masing dan kami membaca Alkitab The Living Bible. Di sini kami belajar untuk taat dan kami belajar untuk sepakat dengan pemimpin dan kami belajar untuk sepakat antara suami istri. Kami membaca The Living Bible bersama-sama secara bergantian 2-3 ayat dengan mengeluarkan suara. Dan memang benar, pada saat kami membaca bersama, kami bisa merasakan ada urapan Tuhan yang lebih. Saat membaca, tiba-tiba kami bisa lebih mengerti apa yang dimaksud dari ayat tersebut. Dan sepertinya Roh Kudus sedang menyingkapkan setiap firman yang kami baca. Sambil membaca, kami juga saling mendiskusikan apa yang kami dapat dari Roh Kudus dan juga pertanyaan-pertanyaan yang ada. Benar apa kata istri saya, bahwa di dalam pembacaan Alkitab The Living Bible bisa menyingkapkan rahasia kebenaran firman Tuhan dalam dua hal. Yang pertama adalah pada saat kami membaca, tiba-tiba kami bisa mengerti ayat yang kami baca. Tuhan memberi hikmat-hikmatnya sehingga kami mengerti setiap ayat demi ayat yang kami baca. Yang kedua adalah dengan adanya pertanyaan-pertanyaan itu seperti pertanyaan kami dahulu pada saat kami membacanya dan kami tidak mengerti. Tapi di sini kami diberikan jawabannya. Semua ini karena adanya urapan yang mengalir. Dan urapan itu mengalir karena adanya kesepakatan. Kesepakatan antara kami dengan pemimpin, kesepakatan antara kami suami istri, dan kesepakatan antara kami dengan Tuhan. Firman itu adalah Tuhan sendiri. Demikian kesaksian kami, Tuhan Yesus memberkati. Shalom. Dalam The Living Bible Petrus, kami belajar iman bacanya Petrus yang tidak mau kompromi ketaatan akan Tuhan dan bagaimana Tuhan turun tangan dalam kehidupannya Petrus untuk memuliakan namanya. Kami menjadi lebih haus untuk keintiman dengan Tuhan melalui The Living Bible Petrus. God bless you. Shalom. Melalui program The Living Bible Ada Apa Dengan Petrus, kami berdua melihat bahwa ternyata semua jenis karakter dapat dipakai Tuhan Yesus untuk mengerjakan visinya. Contohnya Petrus, seorang yang begitu berani, tegas, tapi mudah marah, cepat meluap-luap dan sembrono, dapat disempurnakan Tuhan menjadi pemimpin yang begitu dahsyat mengabarkan Injil. Dan kita makin excited dengan adanya The Living Bible, karena kita bisa saling berdiskusi, tanya-jawab, dan juga membagikan rema satu dengan yang lainnya. Tetap semangat mengikuti The Living Bible. God bless you.